晚上好，今天辛苦了，差不多又到时间了，该准备休息了。我们要开始我们的故事了，请你闭上眼睛，安静地听我的声音。你现在的周围的环境很安全，用力深呼吸，保持深呼吸。今天的故事叫做一个猫的修炼。传说世间的一切生灵皆可修炼成仙，而猫自然在其中。每修炼20年，猫就会多长出一条尾巴。等到有9条尾巴的时候，就算功德圆满，连天上的神仙都要敬让3分。可是这第9条尾巴却是极难修到的。当猫修炼到第8条尾巴时，会得到一个提示，帮助它的主人实现一个愿望。心愿完成后，会长出一条新的尾巴，但是从前的尾巴也会脱落一条，仍是8尾。这看起来是个奇怪的死循环，无论怎样都不可能修炼到9条尾巴。有一只很虔诚的猫，已经修炼了不知道几百年了，也不知道帮多少人实现了愿望，但仍然是8条尾巴。他向佛祖抱怨，这样下去如何才能修炼得到？佛祖只是笑而不答，他只是继续修炼，一天一天继续。有一天，当他在暴风雨中回到他藏身的村庄，遇到一个少年被狼群围攻，以他的造化，当然不费吹灰之力，赶走了狼群，救下了这个少年。之后发现这个少年是他第1位主人的后代，按照规矩，他需要帮少年实现一个愿望，然后脱落一条尾巴，再长出一条新的尾巴，继续他的循环。少年当时是欣喜若狂，9尾猫的传说在当地不知流传了多少年，而自己何其有幸，竟然成为了8尾猫的主人。还有一个不论多奢侈都能够实现的愿望。8尾猫问少年，你的心愿是什么？他一时之间竟回答不出来，于是8尾猫变化成一只普通的猫咪，暂且跟少年回到了他的家。在之后的几天里，少年小心翼翼地与8尾相处，发现他的眼神里除了看透世间的淡然，竟然还有些许悲哀。当他得知了死循环的秘密之后，竟然对这只神通广大的猫产生了怜悯。终于有一天，8尾猫待得不耐烦了，便问少年到底有什么愿望。少年想了想问，什么愿望都可以实现吗？8尾不屑地瞥了他一眼。少年接着一字一顿地说，那么我的愿望就是你能有9条尾巴。8尾猫愣住了，眼睛里充满了疑惑，随后是一种难以言表的感恩眼神。他俯下身舔了下少年的手，很温暖。于是8尾猫长出了华丽的第9条尾巴，变成了真正的9尾猫。而少年的一生也过得十分幸福美满。好了，继续保持深呼吸。此时此刻，你已经困了，
可以直接睡去了，我会继续陪伴你，跟你聊聊天。下面继续听我的声音。此时此刻的你特别的放松，外界所有的声音都会让你感觉越来越放松。继续保持深呼吸，放松你的额头，放松你的眉毛，放松你的眼睛，放松你的眼睛周围的肌肉，感觉眼皮沉沉地连在一起，越来越放松。继续保持深呼吸，放松你的鼻子，放松你鼻子两侧的肌肉，放松你的嘴巴，放松你的嘴角，感觉你的嘴角越来越放松，放松你的喉咙。外界的声音都会让你感觉越来越放松，放松你的肩膀，放松你的手臂，放松你的小臂。深呼吸，放松你的每一根手指，每一个关节都越来越放松，放松你的臀部，放松你的大腿，放松你的小腿，放松你的每一根脚趾，感觉全身的每一个细胞都特别的放松。继续深呼吸。今天是美好的一天，明天也会是美好的一天。继续保持深呼吸。睁开眼的时候，会感觉特别的幸福，特别的温暖。现在我要跟你说一声晚安。